昨天用了这个小瓶的药水啊，往我这个手臂这块喷了一下，感觉好多了。咱这一块的话，应该是碱周炎吧，反正也是那种风湿骨痛的某一种啊。喷在这个手臂上面，当时没有什么感觉，几分钟之后就有感觉了。再喷一点，哇，呸，都喷到自己嘴上面来了，味道太重了。不过这个效果的话确实好。今天的话不是要离开吗？等一下打一下电话，看看它还卖不卖了啊？要卖的话再买2瓶啊，效果确实挺好的。今天的话准备开着车去买一个移动的空调啊，有点远，100多公里啊，看看今天能不能到吧。打开车门啊，给车里面整一整的话就能出发了。这次买的水箱啊，一次也没用，它有一个头挺长的，到这个位置，然后要组装上，不组装上的话会这个漏水，所以这箱子我一直没有灌水啊，这东西不太好啊。早知道当初就是不买这个头了，因为我买了一个抽水的东西，然后直接从中间打开，给水抽出来就好了。哎呀，现在这箱子怎么整啊？花了60-70买的，这丢了也不是，不丢的话放在车里面也占用这个空间，挺难整的哈。现在看看这后面箱子再怎么规划一下呢？有些箱子没用上，有些箱子呢放的东西又少，都浪费了。先看一下第一个箱子啊，第一个箱子是调料箱，这个好像应该是动不了。然后看一下第二个箱子，第二个箱子是做饭的锅跟柴火炉，这个做饭的锅倒是能用上。你看咱这个7罐就2瓶都没了，这2天还得从网上买一点了，买一点找个地方寄一下这个快递，顺便的话给那个充电桩的那个转换器也买了，到时候买上那个移动的空调没有转换器的话它也玩不转呀。给它盖上啊，看看这个箱子，这箱子里面空空荡荡的啊，放了一些钓鱼的工具啊，钓鱼的工具，好长时间没钓鱼了，到时候这个箱子可能要往前面放在后面的话不太合适。然后还剩这个箱子了，这个箱子里面放的是衣服的话我感觉可以往前面规划一下。看看这个箱子啊，这个箱子我好像从来都没有用过哎，看看装的是啥吧。哎，哇，空空荡荡的。这箱子里面放衣服的话不错，衣服的话装在里面空间还剩很多啊。我想的是天气越来越热了，这被子可能用不着了，比较厚，冬天的被子呢，咱给这个被子塞到这里面来，看看能不能塞得下啊。到时候再买上空调被就行了。挤一挤的话哎呀差不多啊，踹上2脚啊，看看刚刚好。这一块的话还剩了一点点的空间啊，到时候看看再整一个小箱子放在这，说不定刚好啊，这样空间都利用上了。侧面这一块就可以关上车门了。哎，后面的水箱它不用了，我打算再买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桶啊，给这里也放一个，一共放2个，然后平时再买一些饮料，买一些水放在这个边上，这样撑起来它有一个高度了，然后塞到这里面来，这个高度的话就跟这个板子的高度差不多了，就有一个支撑了，到时候坐在这的话这它也不会陷下去，这板子也坏不掉，挺好的啊。简单的收拾了一下，空间比之前又大上了许多啊，只是我没有合理的安排好。车里面现在就缺一个移动的空调跟这个移动电源了啊，咱今天先帮这个移动空调给它整一整啊，准备出发。兄弟们，导航也打开了，106公里，2个半小时是不堵车的情况，路上再堵车因为其他的因素的话我估计得3个半小时啊。现在是9点27了啊，到地方的话我估计12点多钟了，到了打电话，现在的话就可以出发了。出发前呢咱们打个电话啊，买一下这个
简周岩啊，还好昨天留了一个号码，咱打过去问一下这个人在哪里，然后再买一下啊，打一下。您的手机号码已暂停服务，如期继续使用，请致电咨询客服热线。手机停机了，估计好长时间没交话费了吧。副号看一下啊，副号看能不能打1312506108 ，OK， 用副号打一下，看看啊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啊，昨天我不是在那个菜市场买了你那一瓶药水吗？对。啊，你现在还在那边吗？现在我在龍安咯。哦，不在那边啦。我在住龍安咯。哦，我还寻思今天到菜市场再买2瓶呢。哦，你现在在哪里？我现在就在昨天你那个菜市场那个地方。我這3天才去買嘅，我都不去那裡買嘅，我常住在龍安咯。啊。下了這天你再買唄。那行，那過些天我再買吧。你可以買大瓶呀，對老人都可以呢。啊。可以用幾年的。對，可以用幾年的是。這個效果很好了。那行啊。好。這樣啊。好，沒事。兄弟们，人家是3天，然后往这边来一次啊。但是住在什么地方来着？我也听不懂南宁话啊，然后这挺难折腾的哈。那算巧了，买不了的话，那一瓶它也够用了。其实它有个大瓶的，昨天看了200块钱，能用好几年的啊。200块钱，哎呀，有点吃不消。问了好几个卖这个移动空调的人啊，都说这个噪音有点大。我觉得噪音再大的话，肯定也没有咱这个发动机的声音大，所以买一个的话也不要紧啊。到时候得找个地方停下来歇2天了。从网上买这个转换器啊，再买这个卡斯炉那个小气罐啊，整一点，到时候再接着出发。这次的行程的话，可能要耽误几天了。这世间有几人能雪中送炭？世态炎凉早已经慢慢习惯。回想过往，心中总是无畏惧全，默默劝自己把一切看淡。这一生有几人能支撑向前？尔虞我诈需要戴面具周旋。一路走来，遇到多少风雨沟坎，困难面前才知人心善变。长时间没有开电动车了，出现了口误啊！刚才看了一下，买的东西是取电器，不是转换器啊。咱是长时间没开电车了，都忘了叫啥了，不知不觉都开了1个半小时了。赶路开车真的好累哦，还剩40公里了，我估计再开1个小时差不多就到了吧。这天气的话也是越来越热了啊，能开个空调吹一吹的话，那家伙舒服得多。现在的话已经开到这个市区了，距离目的地的话还有10几公里啊，也是越来越近了。喂？就是我从那个某鱼上面，过来那个买那个移动空调的，我现在在这个小区那个门外面。你开小车是吗？我开的是面包车。面包车，那你可以开进来停一会儿，它里面可以免费1个小时的。免费停1个小时的。你是在哪里啊？我在2栋。2栋508 5楼。2栋508是吧？对。啊，行。就是你进门啊。右手边，左手边第1个，你看一下它旁边有标楼中号的。啊，行，我看一下吧。
好。2栋是吧？2栋508。5楼。对。啊，行行。车的话，我开到这个路边的上面来了，应该不会贴罚单吧？然后就是这个老小区了，2栋508，咱往这里面看一下啊。你好。你这样吧。啊。就这个。这个啊。它这个是那个通风口，然后通风口，这是管子。对。能开一下吗？开一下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现在给你插。啊，开一下，开一下。然后这个要水要排。水要排水，下面一个排水的。这个水不多的，水不多的是吧？对，但是你还要就跟正常的空调一样嘛。啊，这个用多久了？这个用没有加什么氟之类的？不用，不用是吧？然后这个是这个管子对，放这里，就是要排这个热气嘛。要排热气哦，卡进去就行了卡啊。进去就行。啊。你到时候插一下，因为我们是去年的时候夏天用的。去年夏天用的。因为我们今年有空调了，我们就把这个就不用了是吧？就不用了，对。行。好，你看冷不冷？冷的。我看。这个还可以调的。还可以往下面降的。这样也可以降啊。啊。可以降到16度。降到16度嘛，降到16度。空调最低就是16度。对，就跟正常的空调一样嘛。就是它有点声音。就是有点声音。就这么大。啊，也还行。声音就这么大，我就说比风扇大一点。对，比风扇大一点。空气空调。它的冷气是，它不用加什么冷那个什么叫雪阻啊什么的，不用的，它就是这样子的。行。是一个太阳能买的。在下面。对，我就放外面，对不对？啊，挺可以的。兄弟们啊，空调的话也是成功拿下，550块钱，原价的话是1300多，在去年用的。差不多用了1年半，下面有轮子，我是推轮子推过来的啊。这个排风的管是在这一块，插上去就可以了。看看放在这个后面能不能放得下啊？空调放在车里面刚刚好啊，风口的话就可以对着我们床头这一块吹了。夏天再热的话也不用担心了。哎，咱也算是捡到宝了，避暑神器啊。